小鸟和基普25，擅长某事。一天早晨，小鸟正在画画。你在干什么？基普问。我在画小鸟。小鸟说。哇！基普说。我从来不知道你还会画画。哦，我喜欢画画。小鸟说。你真的很擅长画画。基普说。我希望我也能擅长做某件事。你也有擅长的事情啊。小鸟说。你很擅长做饭，你煮了很好吃的巷子羹。但是闻起来怪怪的。基普说。所以我还是不擅长于做饭。我希望我也能擅长做某件事。你一定有擅长的事情。小鸟说。基普努力地想，他想了又想，终于他想到了一个主意。我知道了，小鸟。基普说。你看。你在干什么？小鸟问。我在倒立。基普说。我以后会很擅长倒立的。Little Fox